好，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啊，这一次小犬台风它其实是在早上的8点20分短暂的掠过了我们的恒春半岛，但是停留的时间呢可以说是非常的短，差不多只有5到10分钟而已。那接下来还有在出海，所以我们到底可不可以说小犬台风是史上登陆台湾时间最短的台风呢？我们再请嘉伟帮我们大家来做分析。好，马上来看看登陆的时间点，基本上今天在这个8点20分这个点，我们来看看呢，为什么呢？这个气象局说它是一个掠过的感觉，因为几乎是连10分钟都不到，大概在8点20分的时候发现了它在这个鹅銮鼻的东南方，那么在8点半的时候已经来到了它的西南方。换句话说呢，这一颗眼睛啊，好，看到它叫小犬，但眼睛蛮大的，这么轻轻的掠过一下。但气象局说它不算是史上登陆最短的时间，因为像掠过的话，在2014年也有类似一个凤凰台风，它基本上也是从这个鹅銮鼻掠过一下，那么接下来还2次登陆，再从呢我们的三貂角掠过了一下，因此它的时间也非常短，只能说小犬登陆只能像是掠过，短短5分钟，虽然说是短，但不算是最短。而这个短的意义上呢，就是来看到红色的眼墙的部分，就包括在垦丁啊以及这个鹅銮鼻部分出现了17级，甚至在兰屿17级的强阵风，几乎是不是破了历史的记录？这一次呢，不只是台湾关切，破了这个气象观测史将近30年来。接下来再把时间交给佑荣了，因为就连美国媒体都说它很可能是地表上最强的阵风，17级的强阵风到底是怎么样的威力？时间交给佑荣。好，我们持续带大家来看看这个画面哦。这个画面就是在昨天深夜到今天清晨时间，兰屿吹起了这17级的强阵风，威力到底有多强？先来看看这是户外的画面，大家可以看到呢，几乎这海浪啊都一波一波的打上来，而且呢，连屋顶都被吹翻了，包含像是在兰屿的陆地，大家可以看到呢，外面呢全部都是一些支架啊，或者是一些屋顶啊，或者是一些铁片，所以呢，现场可以说是非常危险。那我们刚刚有看到呢，甚至呢有民宅哦，它的门窗在昨天晚上的时间，直接是被这个17级的风直接给吹翻，所以呢也吓了住户是一大跳，大家都在想说这个风到底怎么会这么强呢？那不过我们帮大家科普一下啊，现在国外媒体也说啊，其实我们的小犬台风17级风嘛，相当于等于是4级飓风。那4级飓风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其实飓风它分成是5级，那数字越高来说的话呢，这个风力等级就越来越强，所以呢它相当于是4级飓风，可以说是威力非常非常的厉害。所以呢它不止突破了我们台湾气象史上的最新纪录，现在也有机会挑战是这个地表史上最强阵风之一。不过我们就想请教看看嘉伟咯，我们刚刚看到这小犬台风为兰屿所带来的影响性，那它现在呢位置到底是在哪边？还有目前的警戒范围有哪些？它有没有机会可能再来个大回马枪？好的，马上透过了最新的一报来关心呢。刚刚有人问到了，它现在地点到底在哪里呢？就在鹅銮鼻的这个西方，大概啊是来到60公里左右。由于呢今天一度啊在这里打转，大家关心会不会2次登陆，再往北边来侵袭呢？所幸目前看起来它的方向呢，虽然稍稍的偏北，也就是代表呢新竹以南的这个陆地呢都被它的暴风圈7级风半径给吃到。主要呢就是它不止小，而它基本上是一个蛮胖的台风，7级风半径来到了250公里。目前呢，由于呢它没有直接被我们的中央山脉给破坏，因此现在还是维持在一个中度台风，也就是呢最大风速每秒来到了43公尺，这是一个13到14级的强阵风。而接下来首当其冲，由于它目前走到这里，就算呢明天上午来到了这个西半部的台湾海峡，它依旧维持在一个220公里。那么主要要看到的就是包括了在这段时间短短的200公里之内呢，现在啊主要要小心的就是风向一整个改变。事实上，在今天中午之前呢，从我们的观测资料能够发现，基本上从新竹以南到台南以北，在平地几乎是一滴雨都没有下。但是主要受到了东北季风的影响，也就是呢整个峡管效应，包括了从桃园一路呢到台南沿海地区都不排除出现了13到12级的强阵风，也因此像是云林啊、台中这些没下雨的地方，甚至都有
上万户停电。因此，接下来我们要告诉大家呢，观测的风速主要呢，这一次刚刚讲到破纪录的地方，红色的点啊，包含在鹅銮鼻呢以及兰屿都已经出现17级的强阵风，而另外呢，甚至在这个暴风圈都还没有直接笼罩，在今天的下半天呢，桃园有来到11级，台中、台南都12级，甚至在大台北的山区也一度出现10到11级的强阵风。那台东呢，跟绿岛几乎是暴风圈半径首当其冲的这个摇滚区，当然在昨天晚间就率先出现了13到14级的强阵风。而接下来大家关注那雨的影响呢，基本上啊，这个台风非常的奇怪，也就是呢，我们看到陆上台风警戒，也就是在新竹以南这些地方一整个空白，也就是所谓为什么一滴雨都没下，主要就是12级的强阵风，包括了从台中以南，在台南以北也都传出了灾情。而第二个奇怪的，来看看台北市的擎天岗啊，这个区域呢，在桃园以北根本就不在台风的警戒区，但是这次已经提醒大家了，南方呢有一个小犬，北方还有东北季风再增强，因此满满的水汽灌进来，让台北市的山区擎天岗可是破了400毫米，在全台湾的雨量累积，屏东第一，它居然已经来到了第2。那么第3、第4、第5，来看看分别都是在东台湾，就是要小心呢。目前整个豪大雨特报在这些区域已经升级来到了大豪雨，尤其它接下来来到礼拜5，外围环流持续带进来满满的东南风，这些雨量还是要持续累积。首当其冲的这个气象局提醒，包括了在花莲跟台东，不排除有机会这3天累积破1000毫米。因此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呢影响的时程。目前呢这个中心最靠近的时间点，所幸呢在今晨的8点已经度过了。那么接下来另外这个时间点要落在的就是晚间了，也就是过去包含在台南、高雄、屏东，主要大概就是风强一点。现在呢如果一旦走到这个地方，西南风进来，包括了台南以南，就要再小心雨量会持续的累加。而就算接下来在礼拜5呢11点，也就是明天中午之前，终于有机会脱离它的暴风半径，这个时候台风警报有可能解除，但是依旧要小心，也就是比较强的这个东南风，以及在西部的西南风，有可能让南部、北部，而另外再加上东北季风可能会持续的降雨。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快报。